以为拆开又是一堆普通杂鱼，没想到一声落地，拆开全是亮货。捕鱼难免会捕到海龟，身上的藤壶要帮它清理干净，然后放生，这是海上的规矩，寓意平安归来。放生结束，赶快分拣一下海鲜，海鲜身上的淤泥也要冲洗干净。今天运气不错，有好多斑节虾。今日48条10斤留给江苏粉丝。会呼吸的小管，鱿鱼吱吱叫。今日18，白灼脆嫩鲜甜。小青龙福利返场，秒秒价59两只，鲜嫩无刺的东星斑3条100，清蒸才能去出它的鲜甜。粉丝海鲜打包准备发出，跑腿5块，跑断腿也是5块。点关注带你了解每日海鲜行情。